诗篇第六十七篇，愿神恩待我们，赐福给我们，愿他用脸光照我们，好使全地得知你的道路，万国得知你的救恩。神啊，愿众民都称谢你，愿万民都称谢你，愿万族都快乐欢呼，因为你按正直统管众民，并引导地上的万族。神啊，愿众民都称谢你，愿万民都称谢你。地生出土产，神就是我们的神，要赐福给我们。神要赐福给我们，全地都要敬畏他。